台湾今天阴天了，据说要降温。我呢，今天上午去一趟亲民党的总部。为什么想去亲民党的总部呢？因为亲民党过去也是一个大党啊，这次他们也参加选举了。但是呢，现在在街上几乎都看不到亲民党的广告了，也包括他们也没有什么造势晚会什么之类的。那我们就想去亲民党的总部去看一看，现在的亲民党是个什么样子。毕竟过去宋楚瑜也算是一个风云人物，竞选总统、副总统，当时都差一点成功。但是现在呢，似乎已经被选民遗忘了。一般的大陆人对亲民党印象还是比较深的。当年的2000年大选的时候，宋楚瑜脱党参选，差一点赢得总统大选。后来04年，连宋和又对上了陈水扁，结果遭遇2颗子弹，最后有2万多票的差距啊，输掉了大选。可以说，台湾的民主化转型过程中，宋楚瑜和亲民党都是一个比较重要的角色。但是时过境迁，现如今的台湾民众对民众党的印象，对亲民党的印象已经很淡了。很多年轻人都不知道亲民党到底是做什么的了。我自己在台湾采访有一个感受，台湾的政治人物啊，也包括这些政党，它的保鲜期都非常短。也许呢，这个时候啊，某一个时间点，人气非常高，但过个3、5年之后啊，很快就会被民众遗忘或者抛弃了。到了吗？到了吗？到了。是这儿吗？对。在哪儿？就是这儿是吗？这儿进去啊？3楼。啊，看一下。没写呀。这边。哦，亲民党中央总部，请支持亲民党。这是松江大楼，这楼里头都是一些旅行社，两边都写的3楼是亲民党。亲民党的总部。哦，这是中华民国的国旗。还没见到亲民党的党旗啊。政党头14，爱你做实事。哦，这边是洗手间了。哦，这是亲民党的党旗。我看一眼亲民党党旗啥样，我还真的不太熟。哦，这边是亲民党。你好，那个我们想就到这个亲民党这儿看一下，因为现在不是大选吗？是啊。那个好像亲民党在外面也没有竞选总部，我们想没有，都没有。我们想到这儿来，总部能就在这里，就这样子而已啊，没什么。就在这里头是吧？对啊，对啊，对啊，没什么。哦。我们今天没有。今年整个都没有亲民党的这个竞选总部了。没有。哦，就在这儿啊？那这儿也没有什么选举的，也没有做那选举的。哦。那你们那个立委的那些有成立那个竞选总部吗？都没有。也都没有。哦。我们都没有人参加。没有人参加，就是区域立委没有人参加是吧？就没有参加区域立委。没有。只是有政党票吧？对，那个选举。对。对。那这个党部现在我能稍微看一下吗？办公室啊。办公室。对，就这样子而已。就这一个办公室了。对。这面是会议室啊。会议室，就新闻发布的地方是吧？对。我能进去看一眼吗？看一下可以啊。这亲民党的标志哈。那你们在选前也没有什么活动了，就是针对选举。就主席他到处跑，全省到处跑啊。那他就是宋楚瑜主席了是吧？对。他的行程我们在网上没有查到啊。就是他这个在选前，都没有。他没，你像其他的候选人不都公开，就哪天到什么地方，我就没有查到这个亲民党。没有，都没有。都没有啊。对，没有。为什么呀？就是
就现、我们没有参加选什么啊，我们只有政党票而已啊。只有政党票对啊，对啊，对啊，有没有总统，有没有立法委都没有啊。啊，对对对，就不值得投入那么多了，是吧？也不是啦，因为，怎么讲呢？嗯，就是说因为我们只有争取到政党票而已啊。对啊。就希望能够冲破对5%的门槛嘛。对。但是这个也得花时间精力去冲啊。那当然了。那如果要是你要不努力的话，你不投入的话，你想冲过5%也不容易啊。没错没错没错。上一届不就没冲过嘛，是吧？没错。现在在这个党部这边有多少人在办公啊？7、8个，就我们这几个而已啊。就这几个。对啊，就这样，目前这样。那现在这个地方党部这边的办公的人员主要处理一些什么样的业务？就一般的时候，民众电话进来什么，对啊，就这样子而已啊。那有一些什么要处理的事情，大概要这样子。对啊。人好少了哈。对，没少，因为太久了，也没有，因为主席也年纪也大了。年纪也大了，对。对啊。我记得原先亲民党还那是2000年了。对，那影响很大的。对，没错，2000年那时候。对。还选总统、副总统嘛。对。结果那个立委也拿了很多席。对啊，后来就全部给国民党了。对啊。然后后来这些年好像就影响力越来越低了。对啊，因为台湾政治本来就是这样子的，你怎么讲呢？就是说西瓜靠大边嘛，对不对？你没有什么样的话，人家你要募款要干嘛没有了，对啊。对。那为什么就是说亲民党当年影响力那么大，就现在的一下子就变成，就是像潮水退去了一样那种感觉？人情就是这样子啊，对啊。对。你觉得是人情的因素吗？对啊。是不是跟这个像亲民党，就是跟宋楚瑜先生绑定的太紧有关？就他给人感觉好像是一人的政党，就是说，宋楚瑜当年影响大。因为我们没有经费，你没办法全省说组织站，像国民党，你说各县市都有一个什么民众服务站什么，我们都没有啊，你根本就没有资源啊。对啊，你看我们亲民党都被虽然所有媒体都被封杀了。封杀亲民党吗？你看你看看有没有听到人家在报亲民党？都没有。对，没有钱你就没办法了。但是你这个媒体不报，可能是跟你现在的影响小有关，就是你现在影响小了，大家就不报了嘛。也不是。对啊。因为最主要，你像台湾的媒体都被民进党控制了，被执政党控制了。对啊。那如果要是一直都冲不过这个5%的政党票，要说生存也是非常艰难。对呀，就比较艰难。对，没错。拿不到这种。没错。明天10点有一个记者会。在这里面。对，是在这边。明天10点钟，记者是跟那个就是这次选举有关的，是吧？那是什么人在这儿发布记者会？主席。宋楚瑜。他在这儿来开记者会是吧？好的，那我们明天过来，我们到这儿来参加一下记者会。好嘞，谢谢，好，谢谢啊，谢谢，谢谢，这边。已经有不少媒体来了，还挺多的。亲民党的记者招待会，我觉得来的媒体还挺多的，可能也是因为现在正值选举嘛，毕竟亲民党过去也是个曾经的大党，所以来的媒体还挺多的。但如果要是不是选举，我猜亲民党要搞什么记者会，来的媒体会少很多。这是小党在当今台湾政坛的处境吧。喂，确认一下，我们就可以开始。新闻发布会应该马上就开始了。那现场来的主要都是摄像，前面这个记者提问席啊，几乎没什么人。我们知道是什么？是我。你好。你好。
哈哈，好，那我们就准备正式开始。谢谢今天所有的媒体的记者好朋友们来参加我们今天的这个记者会。我们今天的这个记者会的名字，我们要特别跟大家做一个报告。那各位好朋友们，我们大家都知道，最近因为整个中美地缘政治的，主席，请主席先稍微先坐一下。好。来，各位请坐吧。好，各位请坐。我们的委员是不是也稍微坐一下？接下来，我要邀请我们亲民党的大家长宋楚瑜先生担任我们金国先生秘书长达14年，秉持着如果我只有一口饭，你们就有一口饭；如果只剩下一口饭，你们一定先吃。真正金国先生的传人的永远的宋省长。天道酬勤的宋楚瑜主席为我们讲几句话，有请我们的大家长宋楚瑜主席，谢谢主席。各位媒体先进，各位我们亲民党的我们战友们，大家早安。各位新闻媒体会问我，到底过2天我们台湾的总统选举的结果会是什么？我可以跟诸位说，全世界的民主最重要的一个重镇叫美国。你问问看，美国现在的总统的候选人到底是谁都搞不清楚，这就表示民主的机制出了问题。所以今天处于在这个地方向诸位报告，那就是我们面对今天这个形势，我们亲民党到底我们心中到底希望要为台湾做什么样子的奉献？我难得在这一次，包括昨天早上我5点钟就起床，我赶7点的飞机到金门，下午又赶到高雄。我难得在这一次可以讲全省重新再跑了一次，我看到台湾现在所面临的许许多多的问题，包括两岸和平，金门的乡亲在那边忧心忡忡，也看到了全台湾现在许许多多的民生的问题，让大家感觉得到，哎呀，想当年蒋经国先生的时代，为什么能够为台湾创造出来亚洲的奇迹？所以这一段时间，好多人都怀念蒋经国先生。亲民党在这段时间没有提出总统候选人，但是不要忘了，我们亲民党真正关心的是那个一心一意为百姓，一心一意，这个坚定的信念，要让台湾永葆自由民主的价值，这个奋斗的目标，这个信念，让大家晓得什么叫民主。天大地大，人民才最大。一个信念，人民最大。第二，我们要发挥2个专业的作用，刹车和推动。第三，我们提出3点呼吁，希望真正确保台湾能够避免兵凶战危，能够弃战争，保和平。第三，我们提出的宋楚瑜开始做3个呼吁，总结了，但我总的感觉，亲民党虽然提了6个不分区立委候选人，但是这些所谓的不分区立委参选人士气也不是特别高。他们站在台上嘛，那表情好像都没有感觉自己就似乎能够当选。向人民宣誓，我们一定守护台湾，不是把政党的利益放在人民的利益之前，
要想达到而且5%的台湾这个门槛有否是非常自由困难的。民主，台湾人当家作主，台湾要持续的发展经济，让民生落力。亲民党同志，我喊一声：天大地大，人民最大，天大地大，人民最大，天大地大。人民最大。对，谢谢。有没有？好，谢谢。如果没有的话，那我们今天的记者会就到这边结束。谢谢所有谢的谢大家记者朋友。今天给我们这个机会，让亲民党的我们的基本的主张，让我们再一次的政党票，请大家不分区的政党票。来 OK， 我们来摇一下，来摇一摇。14号，我们投给亲民党，好不好？好，政党票投给14号。好，那主席，不然我再喊一次，我们一生一世，好我们选14做14，好不好？好，来，一生一世，选14做14，一生一世，选14做14。谢谢所有的媒体记者朋友，谢谢主席，谢谢所有的不分区的委员，谢谢你们，谢刚才谢。讲的是做实事，宋楚瑜从政以来，你看看地方建设、两岸和平，最重要的跟大家讲，台湾有今天的民主改革，宋楚瑜也做实事，也去做了。所以大家看看，相信宋楚瑜，票投给我们亲民党14号做14，好不好？好，一生一世，选14做14，谢谢大家，新年一切如意，谢谢大家，谢谢，谢谢你们。亲民党的记者招待会啊，参加完了，总体的感受啊，还是有一种暮色苍茫的悲凉感。宋楚瑜啊先生确实口才还是挺好的，全程讲话过程中间，我也基本不看稿，讲话也非常有条理。但是呢，台湾的这个政党制度啊，也确实非常残酷。当选民不认可你的时候啊，其实你讲得再好，可能呢，在选举过程中间也不会被人买账。所以你从总体来讲，亲民党这次参加记者会的这个士气来看，无论是宋楚瑜也好啊，也包括那些他们提名的不分区立委也好啊，候选人也好啊，感觉自己都不太有信心能够冲破5%的政党票。事实上，我自己预判，亲民党在这次选举过程中，恐怕不是说能够冲破5%的政党票进入立法院，更重要的是能够保住3%的政党票拿到选举补助款。因为如果要是拿不到选举补助款的话，政党运作的困难就太大了，就真正的泡沫化了。还有一点，我觉得宋楚瑜先生今年已经82岁了，他已经当了20多年的亲民党的主席了。这个政党啊，可能也需要考虑一下，在宋楚瑜先生慢慢离开政坛的核心区域之后，这个党未来将何去何从？否则的话，虽然曾经风光一时的亲民党啊，很可能不久将会要走进历史。